肉霸掌。是一个，过来这里啦，对，站起来，看天上，看树，对，还好，看树还好，对，然后看树，跳漏中练习。不用怕，我相信你，感觉下去跳，对，跳啊！这个爸爸都要小时候都要会的。好，好了，直接跳过来，就大的，这样，直接跳过来，对，不会啦，跨过来，不会，跳，不要这样子，嘿嘿嘿，跨过去，过来，上来，嘿嘿嘿嘿，这一个。要再伸手，上来了，一姐直接这个，然后这个，来过来，来肩膀借你，这个比较落差比较大，手，踩中间，踩中间，好，没关系，停下来。跳的，低的用跳的，是吧？哎，低的你就用跳的。啊，那你要走这个不真的。不会掉下去。然后画上面。他这个没有兴趣的。好，转过来，啊，用一手牵，好，走，脚要跨过去，不是这样子。他说：“妹妹，你后面排好多人呢。”好，下来，跳。这个走3个啦。好，站好。这边，走过来这边。哎，走反了，哥哥。过来这边。加油！好棒哦！好了，走好，不要玩，走好。开始。珊珊没有事吧？用走的啊，慢慢用扶的。好棒，加油！来，上去，这边刚才那一个，弄出来了吗？可以，好了，对，好，后面没关系，那可以啊，你看准就好了。来这个，然后转过去，上来一次。不会就上来，直接就上来。不会啦，抓到一下就那个，你要救他，到这。脚上来。对呀，这样又怎么样嘛？没怎么样啊。来，这样。开始。看好就好。
有人跟你讲话，妹妹你讲。神奇宝贝 SYAE。谁啊？你是谁啊？还是谁呢？嗨，嗨，不等一下。有人在跟你讲电话，妹妹。妹妹说嗨。嗨，小精灵，我是小精灵。我是小精灵。不该讲吧？哈哈哈哈。迷宫。速度感觉不会很快。我现在要挑战那个很高的溜滑梯。我现在要挑战那个很高的溜滑梯，好像有点刺激。你先坐下去，我在后面。那你要抱我？好，下去。我知道，你不用叫，来下去。可以。好，放开。不会，我不要碰，好，来放开，手放开。哎，很好玩。手放开。很好玩，快点下来啊！好，手放开，来，好，来下去。手不要扶，手放这里，手放这里。手放这里，不会，赶快来，然后等一下带你们出去玩了。手放开，好啦，下去。来，你挡在这里，我进不去啊。好，放开了。你在前面，在前面一点，在前面，快一点。好了，我知道，我抱着你。好，在前面。好了，下去了。来。不行。那你坐好，坐前面，看前面。你们在打火车，这个太慢了吧？快点！好了，走，手放开。加油！加油，不好。起来了，赶快！快点，人家后面还要玩。快点，好不好玩，妹妹？因为我头颅太晕车。好难骗。溜滑梯玩完以后太开心了，对不对？不开心。溜滑梯好好玩，对不对？不好玩，不好玩。太好玩了，对不对？不好玩。
开啊！哎呦，我现在不行打开了。妈妈，下来，你下来了。好了吗？你下来了啦。好。不会撞到了。够不够？公园好不好玩？好玩。天河公园好不好玩？叫东河公园。东河公园好不好玩？你等一下。东河公园好不好玩？我掏。我掏。